局部放大这个圈圈，我们可以随便画个圆。圆心的话，先不要这种，可以再把这种好。这一点放大一点。这样，然后在外面再写一个 D， 这个可以用细线。那文字的话，可以用 copy 这个的，复制，复制物件，基准，把它移到这边来。好，还有的，再把它修改点2下，里面的删掉。